我们现在在这个拉萨火车站啊，然后呢，我看看啊，这边，我们是从前面这骑车骑过来的，骑过来以后，然后你再往前走那个方向，它那个啊，你看那前面那蓝牌子那儿了吗？蓝牌子那块儿，然后你右转，右转完事儿，你往那个方向走，那边就是办托运的。你可以把那个自行车啊，你可以把自行车，然后从这办那个托运啊，就是说你想托运到哪儿都可以，就是在前面那办啊，然后就这意思啊。我们要坐这个火车走吧哈，坐火车走，然后因为我是拖到天津嘛，拖到天津，时间呢大概是一个星期左右，人家那个工作人员跟我说，反正你到时候就拿身份证去取就行了哈，人家会提前通知你的，打电话，是吧？就这个情况，拉萨火车站这儿，然后前面蓝牌子右转，那里面有办托运的啊，就是这么一个情况。现在去买车票去，啊，这一趟先这样啊。